您唱了一辈子的白蛇，您懂什么是爱吗？您知道白蛇为什么宁愿被雷峰塔镇压千年，也要水漫金山吗？您只告诉我，这就是戏，这就是一代一代传承下来的唱词。直到我恋爱了，我才明白那种超越生死、冲破世俗的热烈，是唱词所无法企及的。您告诉我人戏合一，我终于领悟到了。今天，我就铁了心要下这峨眉仙山，这才是白素贞应有的人生。好，你翅膀硬了是吗？我管不了你，你给我走，再也不要回来了。哎，我告诉你，你早晚都会后悔的。